家人们，您要的装修上沙子、水泥、辅材用的多功能电动上链车，它来了。货箱长95公分，宽度有60公分、65公分、70公分3个尺寸，深50公分，总长1.25米，1000瓦无刷电机，48伏20安品牌电池，能拉重货，能爬坡，还可以翻斗自卸。货箱平板两用，盖房子、建学校、修桥铺路，可以运输混凝土、砖头。